好在等你以后升了仙，你想做什么啊？猴头，你所受的一切苦都皆因你最开始的选择。众将听令，捉拿妖猴。胆敢闯我蛟王宫，别想有命活。当天你休得无礼。我天蓬一定要你花果山妖众血债血偿。他为了救你承受了多少痛苦，他是在用自己的命换你的命。如果杨禅死在你手里，我杨戬追到天涯海角你就杀了他。天河军会输给灌江口吗？永别了。这是我曾经的承诺，我必须做到。谁都别想晃！